今天实在是起不来了，喉咙都磕哑了，又疼，身体都差死，没有力气。葱油拌面，放了点生菜。这咳嗽咳的喉咙都难受死了，头都咳得疼，胸口都疼了，这嘴巴吃东西都没味道了。吃完了继续躺着养身体。刚刚把家里面拖了一下，搞了一下，这房间也搞了一下。这两天咳嗽咳得我头发，咳嗽咳得我一点力气都没有，头发都已经枯掉了。用了护发素、发膜都没有用，伤精神了，可能一点光泽都没有。拿是我的菜，这里是苹果，这箱子里有香菜、火腿肠，买2个，还有点花生米。小米炒好了，豆腐干，香菜给它切一下，倒点热油，再搞点香油，放点生抽，放点醋，放点糖，放点盐，拌一下。再放点花生米，花生米先不要拌，下面水太多了。煎饺好了，这个是薄筒，能放几个是几个吧。靠，放不下了吗？再放一下。今天这天好热啊！这是我带的东西，里面有我的包包啊，还有老杨的饭跟菜啊。大家都到终点了，都没啥人了，这边也没啥人了。请出站，右转，进入东方大道辅路，以当前手机朝向为准，路线方向在您的右侧。以当前手机朝向为准，路线方向在您的右侧。以当前手机朝向为准，路线方向在您的右侧。我还得转公交车。到达京东方医院，请下车。